little Chinese， 小不点中文。Hooray！ 非洲野生动物。小朋友们，大家好。你知道吗？在遥远的非洲，有着一片辽阔的大草原，那里气候炎热，水草丰沛，是野生动物的乐园。在那里生活着各种各样奇妙又有趣的动物。今天就让我们一起走进非洲大草原，去认识一下它们吧。鳄鱼，鳄鱼，鳄鱼的身体有着凹凹凸凸的疙瘩，它们喜欢躺在滩地上或是乱草中，睁着一只眼睛，闭着一只眼睛睡觉。狮子，狮子，狮子有着长长的尾巴，浓密漂亮的鬃毛，还有锋利的爪牙。花豹，花豹，花豹的身体有着漂亮的圆形斑纹，它们擅长游泳、爬树，还有跳跃。非洲水牛，非洲水牛，非洲水牛头上长着坚硬的角，身体很大，像是一辆小车一样。大象，大象，大象有着像扇子一样的大耳朵，鼻子长长的，看起来像是水管。它们还有四条像柱子一样又粗又结实的腿。犀牛，犀牛，犀牛有着坚硬厚实的皮，像是穿了一层铁甲一样，头上有着尖利无比的角，它们可以用它们的角来保护自己。大猩猩，大猩猩，大猩猩长得和我们人类很像，它们是地球上除了人类以外最聪明的动物。它们可以像人类一样使用工具做事情，这一点其他的动物都很难做到哦。河马，河马，河马有着超级大的嘴巴，平时很安静，可是生气起来也是相当吓人的哦。斑马，斑马，斑马的身体有着黑白条纹，喜欢一整群一起行动。看看这群斑马身上的条纹是不是很漂亮呢？长颈鹿，长颈鹿，长颈鹿有着长长的脖子，可以帮助它们吃到高高树顶上最嫩的叶子。它们是路上最高的动物了。角马，角马，角马，它们的身体像马，蹄子像羊，纤细的尾巴又像驴子，有着大大的头，长长的脸，细细的四肢，是不是长得很特别呢？瞪羚，瞪羚，瞪羚身材娇小，有一点像鹿，它们体态很优美，而且非常擅长跑步哦。狒狒，狒狒，狒狒长得和大猩猩有些像，但是它们有一个特别的地方，那就是狒狒有着红红的屁股，是不是很有趣呢？蜜獾，蜜獾，蜜獾虽然身材小小的，但是它们却很勇敢。蜜獾不怕有毒的眼镜蛇，即使面对狮子这样强大的动物，也能够勇敢地保护自己。狞猫，狞猫，狞猫有着尖尖的耳朵，上面还有一簇黑色的毛。猎狗，
猎狗。猎狗的脖子又粗又长，但是它们的头却是小小的。猎狗们很聪明，总是能够抓好时机，从别人的动物手中拿到免费的食物。蹄兔，蹄兔，蹄兔的个子小小的，长得有点像松鼠，又有一点像兔子。这样可爱的动物其实是大象的亲戚哦。猫鼬，猫鼬，灵活的猫鼬有着圆圆的头，眼睛附近有着天生的黑眼圈，看起来像是戴了一副太阳眼镜一样。油猪，油猪，油猪有着巨大的头，两眼之下的皮肤各长出一对大油，它们擅长挖洞，也很喜欢住在洞穴里。豪猪，豪猪，豪猪的身体圆圆的，四肢又粗又短，它们浑身上下长满了又长又坚硬的刺。小朋友们，想想看，身上有着黑黑白白条纹的动物是什么动物呢？答案是斑马。你答对了吗？希望你喜欢和我们一起学习非洲野生动物。现在，让我们一起来听一首关于非洲草原动物的歌曲吧。我们下次再见，拜拜。甩呀甩，非洲大草原的舞会就快到来，非洲大草原的舞会真是期待。飞快的羚羊灵活表演现代舞，高高的长颈鹿优雅跳起芭蕾舞，神速的花豹自创无敌霹雳舞，喂哇哇哦哇哇哦，喂哇哇哦哇哇哦。狮子国王办舞会，动物们都来狂欢，感受碰草原真奇妙，非洲大草原的舞会就快到来，非洲大草原的舞会真是期待。整齐的斑马手牵手跳大腿舞，圆圆的河马优美跳起花儿子，聪明的菲菲拍打叶子喊加油，可爱小狮子大跳嘻哈荡亚洲，狮子国王办舞会，动物们都来狂欢，感受蓬勃生命力，非洲草原真奇妙。Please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for more fun Chinese learning videos for kids.
Also, don't forget to check out our website at alittlechinese.com for some very cool Chinese learning products. Another quick tip. If you are looking for something a bit more advanced for your children, please check out our partner channel called Mama Lao Shi. Mama Lao Shi makes wonderful Chinese learning videos for slightly older kids. Enjoy!